前情提要：江安和柬埔寨会不会出事了？江江，你还好吗？你没事吧？救命啊！快救我！江江，你怎么了？我体重要破百了。什么意思？前往吴哥窟。从金边去吴哥窟有两种方式，第一种是搭乘夜间巴士，第二种是搭乘国内线飞机。巴士要坐多久啊？大概六个小时左右。那飞机呢？50分钟。飞机，谢谢。可是差了六倍的价格哎！巴士一个人只要500，飞机一个人要3000哎！你这个盘子！江江，我们已经老了，时间已经不多了。如果我们1分钟价值10元，6小时乘以60，再扣掉50分钟，再乘以10，光是坐巴士就浪费掉了3100元，三个人加起来就浪费了9300元。这样来看的话，你才是大盘子。好像有道理，不要瞎掰好吗？不过他的巴士是有床的那种，我们可以这样一路享受睡眠，早上起来睁开眼睛就可以看到吴哥窟了。 Hello, nice to meet you, 吴哥。谁？哦，那好像可以耶，有一种在英国坐卧铺火车的感觉。可是东南亚的巴士上会不会很多香水味？感觉味道会很重。哎，又来了，你就是刻板印象。请记得戴口罩，谢谢。你到底有没有平反？于是我们结束了金边第一天的行程，晚上12点就前往搭乘卧铺巴士。哇，比想象中还高级耶，而且隐秘性很够，冷气还很凉，还有个人插座，重点是还可以看窗外的柬埔寨景色。一片黑是要看鬼哦。好期待哦，明天睡醒就可以看到期待已久的吴哥窟了。对啊，也有可能睡醒发现自己穿着手术服躺在荒郊野外。开玩笑的。家长，第二天5点。哦，好像到了。学长起床。哎，你已经醒了。学长，你怎么眼睛红成这样子？因为这几天一直对柬埔寨有刻板印象，导致吴哥窟的神灵来惩罚了。那也是惩罚你们吧。我只是没睡好，因为我的脚没办法伸直，而且半夜一直听到飞机起降的声音。怎么可能？我们经过的地方又没有机场。金边国际机场。结果我们回程直接改坐飞机。因为时间还早，我们决定先搭车去旅馆。Hello, 你们要搭嘟嘟吗？不用，我们用 App 叫车。啊，这样子啊。可是选我的话可以不用等说。没关系，我们可以稍微等一下。你们要去酒店对吧？我这里很熟。没关系啦，我失业了。因为疫情关系，我失业了。我家里还有老婆小孩，他们全部靠我一个人养。最近观光客也没有很多，我在这个公车站站了2个小时了，都没。好，给你带，走，立刻出发。OK, 这是什么亲情公式？不过也好啦，看他的样子也是蛮诚恳的，就当做日行一善。去这里的话要10元。No, $5。8元。OK, bye. OK, OK, fine. 现实生活没有童话。于是我们就到了在暹粒下榻的饭店。这是我们今天住的饭店，我们在暹粒3天住的饭店。Very 柬埔寨，有一种那种简式的感觉，很漂亮，而且它里面大厅一进来之后呢，都是那个就是当地的一些乐器，很漂亮 ，very good 的。然后这里就是有放一些就是食物是吗？可是。刚刚虫超多的。这间饭店不只有露天游泳池，每天还有附早餐跟免费下午茶，房间还高级到不行，一个人一天竟然只要台币700元左右。Oh my god, fantastic! 那你们去玩，我先睡了。不可以。终于到了。吴哥窟，我们这次旅行前有先在网络上找了当地的中文向导。你们好，我是你们今天的导游，我叫做黄凯雅，你们可以叫我凯雅，也可以叫我皇帝。皇帝是中国那个皇帝吗？你很会取绰号哎。啊，不是，是黄色的黄，然后小弟的弟，皇帝啦，哈哈哈。好哦，首先欢迎各位来到吴哥窟。吴哥窟分成小圈、大圈跟外圈，因为我们只有2天，所以我们就走大圈跟小圈。明天凌晨再去看吴哥窟的日出，好期待哦！终于可以看到吴哥窟本窟了，哈哈。通常很多来的客人第3天就会不想玩了，怎么可能啊？吴哥窟感觉很好拍，很好玩啊！因为吴哥窟基本上都是用石头的庙所筑起来的，所以到后面其实都差不多。很多人到最后都会说，怎么又是一样的东西啊？然后一个点差不多要走半个小时到2个小时不等，然后最近又非常非常热，所以皇帝没事啦。我很喜欢看古迹，而且这是世界7大遗迹耶！我们都是年轻人，可以走。抱歉，我是老人，谢谢。讲讲。那在进去吴哥窟之前，我先跟各位解说一下，印度教里面有3个神明，一个是代表创造的梵天，一个是代表守护的毗湿奴，而一个代表毁灭与跟重生的湿婆。嗯嗯嗯。然后等等，里面又看到很多善神，叫做修罗；坏神叫做阿修罗。哦。而在里面，你们也会看到很多石柱上会有仙女跟女神，仙女叫做阿普萨拉，女神叫做 Devata。原来如此。刚刚说代表守护的神叫什么？那个什么古列奴，爸爸是毗湿奴，竟然给我抽考。而在一整趟吴哥窟的旅行之中，皇帝就是不断的在抽考。现在看到的这个石像是湿婆，请问它代表什么？代表守护，爸爸是代表破坏。你们看这面墙，有很多仙女。刚刚说仙女叫什么？啊，江江。
呵呵，皇帝，这里是高敏的微笑。刚刚有说这个高敏的微笑其实是谁的微笑？我知道，是者爷拔魔七世的微笑。答对了，嘿啦，你怎么会知道？对啊，学长你偷 Google 干嘛啦？你妙力哦，还举手？因为我有认真听。对不起，但其实真心推荐来到这边一定要请当地的向导，因为如果没有向导讲这些历史故事的话，就真的只是一堆石头，然后走马看花。在这边也相当推荐我们的导游，他除了很会讲故事之外，也超级会拍照。耶耶，哇，你们的。但皇帝有时候的笑点也很迷，你看这棵树是不是很像屁股？看，你去那边对他青年杀。好，你说这样子吗？皇帝，如果要去吴哥窟的话，欢迎找这位导游带团。业配吗？没有，请给我小费，谢谢。而在吴哥窟的景点周遭，都会有小朋友或是商人跟锦鲤叫卖，每个景点都有。但通常当地是不希望游客给小费或糖果给小朋友，因为这样子会让他们养成习惯而不去读书。大哥哥，要不要买这个？No, thank you。可是你有这个，很漂亮。$1 please。真的不用，谢谢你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。去吗？配吗？这蓝绿的披风战马，战哪？你最卑微的梦，只能黑夜中点午夜与怒吼，伸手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。 OK， 我买了，完蛋了，谁打来了？大哥哥，完蛋了，完蛋了。什么意思？在吴哥窟，只要买了一个小朋友的东西，就会有更多小朋友冲上来买，结果后来直接冲回车内躲起来。真的不用买了，他们一天被拒绝几百次，还那么有精神的推销，他们出社会之后内心会非常坚强，会成为一个成功的人的。你是什么正向高手吗？因为当下天气真的太热，体感温度感觉有40度，走在外面真的快要被烧起来。而且吴哥窟很多地方需要爬高，大概4-5个小时，精神跟身体都快要到极限。这里是巴普昂寺哦，上面风景很漂亮，要不要爬上去看看，拍拍照？没关系，我在上面看就好了。对啊，下面看也好壮观哦。年轻人，皇帝，那我跟皇帝上去好了，你们先在下面休息。哦，你上去就好了，我膝盖不好。皇帝，那也是可以体谅，在这边当导游天天都要爬这么多山，久了膝盖一定会受伤。那你们年轻人的部分，闭嘴。这里是空中宫殿，原本上面有座金塔，是国王的寝宫。那我们逛完这里就准备吃饭吧。太棒了，要去宫殿了。宫殿刚刚不是已经去过了吗？我的宫殿是车上。而可惜的是，下午开始天气变得很差，直接开始下大雨，结果导致日落直接没看到，就是太可惜了。回饭店睡觉噜，根本就很开心吧。而隔天一早，我们终于要去看最期待的吴哥窟日出。隔天凌晨5点，我们好像是第一团进来吴哥窟看日出的耶。真假？太好了，这样就可以抢到最佳观景位置。真的耶，太棒。哦，我们不是第一团。好吧，那只好回家睡觉了。到底多玻璃心。你这个也拍太好了吧，超像网络上的影片。哦对，这就是网络上抓的。三小棒。因为想拍缩时又忘记带平衡感，结果我们就这样3个人轮流拿手机举着拍照，影片直接晃到靠背雷。而第二天的行程跟第一天差不多，我们继续绕大圈的景点，但因为真的太热了，结果我们后面直接略过2个景点，直接跑去逛当地的商场。斯巴拉西，这个就是现代年轻人的皇宫，才第二天就撑不住了呢。皇帝，总而言之，这趟旅程终于圆了在吴哥窟看日出的梦，真的非常漂亮。而因为是观光景点，在吴哥窟到处都是欧美国家的人，若是来柬埔寨的话，吴哥窟是非常推荐一生一定要来一次的地方。请问你期待吗？很期待啊。那你有期待吗？哎，靠北哦，不只有古秘的鬼斧神工，还可以体验到柬埔寨当地的风俗民情。但千万不要在夏天的时候来，直接热死。年轻人，在这个影片下方留言按赞，就可以抽取吴哥窟阿修罗纪念明信片一张，我会在上面署名签绘记出哦。也不要忘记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次见。对，我们下午这个楼梯用爬的，是因为我们要对神尊敬，所以我们就是手要这样子，所以他才故意把这个楼梯做那么陡。对对对，他是故意做那么陡的原因，就是因为要对神尊敬。然后如果我们要离开这个地方的时候，我们要用爬的下来，因为他们说那个屁股是不能对着神庙的。对，思密达，是要拍一个大气的音乐，就是说爬楼梯大气，对，爬楼梯啊。哦。